Hello， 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我们本来是打算早上走的，在网上买了那个什么叫鸡翅根啊，本来是8块钱，我看它打折就加我有1块钱的优惠券，6块钱就买了。结果他现在12点才能送来，现在11点多了，这还有点面条。这白菜买了有2个星期了，有10几天了。你看前几天吃水煮菜，大爷送的菠菜，怎么没吃这个？下面自己长了个小的。好了，下去看一下，是出发还是下个面条吃？这地方就是一个打卡的地方，反正好多人来。昨天的锅。哎，这边有个小动物啊，我们昨天钓的东西没了，被什么东西吃了？下个面条吧。老是有人过来打卡，看到吗？这边停了好多车，准备下面条吃。我们刚准备点火下面条，看到一个这玩意，这是什么菇啊？看到没？我还以为猫头鹰呢，刚刚吓我一跳，不知道能不能吃。算了，我们烧火吧，能吃不能吃就那样。吃完饭我们就出发。OK， 先来点油，切点蒜片，炸一下油，倒点刷锅水，来方便面放进去，等水开了 Later 啊，开了，倒里边了，面条里面底下应该是干净的，下面还放了方便面，看到没？来，我们重庆小面的底料来一点，现在尝一尝味道怎么样？这啥玩意也没啥味道啊，还是来点盐吧。我靠，好，准备好了，吃饭。面条好了，味道怎么说呢？一般般。辣条放里面，卤蛋放里面，开吃，太热了。哇，好热！把这个卤蛋吃了，卤蛋，感觉搞假蛋。重庆小面调料倒少了，吃起来也没啥重庆小面味，但是花椒挺多的。太热了，有点吃不完了，没想象的那么好吃，而且里面好多花椒了。收拾，准备出发。看还有这点，实在吃不下了，就一点点。主要太热了，热得我难受了。看又放得满满当当的，我们去拿什么鸭羹翅，准备出发吧。也没啥要看的，在这住了好几天了。我要是一开始停在这边的话，就没法充电了。山东县看到没？我们又到山东了，聊城的下面，插了河南的2个县啊！一上来全是树荫啊！我在这充了3天的电了，现在跑起来没多少电。算了，这也是我们最后一次买肉吃了。再这样买，我也自己开销不起了。虽然这个5块多，将近6块钱买的。我其实过年买的鸡鸭鱼肉都是预制的那种，一个都没吃。过年天天煮火锅吃，买了鸡鸭鱼肉，找地方把鸡鸭鱼肉给吃了。
不吃到时候会坏掉。还有预制菜啊，还有大概7、8袋预制菜。我们到地方了，就下去拉东西。车靠太阳能板实在不理想啊，休息好几天。这地方，哎，你好，拉一下东西了。我的青椒和那个鸡翅跟。这多大你？东西拉完了，这个什么鸭鞭腿啊，鸭跟翅，在他们家打了一桶水。这边是山东昨天买的青椒和鸡蛋啊，兄弟们出发了，都2、3点了，我去。我们出发的时候2点半，现在马快3点。惯线还是河南，现在我们在这地方是聊城，90条路国道省道，这边是山东，我们买的东西是在山东拿的，而且这地方怎么全是树荫啊？现在加了一桶水，就加了15升的，就30斤水。主要我这车收拾起来太麻烦了，它收拾要简单好收拾的话，过2天天热了，睡那个折叠床了，睡在外面就好了。到时候就不用收拾东西了，上车就走了。国道上这么多大货车，还有人，要不然就逆行的车。我是不怎么想在国道上拍摄，我就能支架固定一下，它拍就好了。不想下去拍，下去也是找没人的用。我们终于到这个小镇了，但是说句实话，这一共我在3省交界处这地方停了有4天吧，结果电还是没充多，10公里要跑1个小时，和别人跑步差不多。明天没太阳，后天刮大风，看看能不能找好的地方住。明天开始就气温就掉到10度了，就今天热一点，所以说要找一个好一点的地方。我想去吃点特色小吃，但是开销太大了，特色小吃。我靠，这春天人容易睡着，我开得太慢了时速20，开得想睡觉啊！我有点讨厌那个树荫啊，本来车就没啥电。人家的小车轻轻松松超过张寨镇到樱桃园，对吧？现在已经4点多了，而且这路边全是厂，休息的地方也不好找。我们的车现在也没多少电了，看见4天的电，就跑了20几公里。主要路边全是这个树，也没法靠太阳充。好难受。马快4点半了，充了3天半的电，30公里，也差不多吧。没电了。这边是人家的餐厅，太热了。今天晚上露营只能在这边露营了。那么捡了一点柴火，晚上煮泡面吃。这是今天鸡蛋和鸡肉。鸡蛋也没换，这一版的鸡蛋还行。好了，我们柴火拿回来准备铺床，中午的面加晚上煮一点放在一起。看，捡了一下午的成果。这边花开的老香了，这什么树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开的花老香了。晚上下面条。OK， 我们铺床去。6点半了，晚饭就煮个面嘛。我们炉子还没收拾呢，下去收拾一下炉子。晚上就这样简简单单的，在这地方估计要住几天了，因为我们充的电1天只能充1度，这跑了将近30公里，把我们这几天充的电全跑完了。这边车好多，开吃吧，吃完准备睡觉。这几天又睡不好了，因为在路边嘛。明天见啊！这地方就这样，吵得很。接
记得点赞关注哦。